而改名为芋圆松。我们欢迎芋圆公入场。欢迎小丽给王勇进场。欢迎小丽给王勇，小丽给王勇给红兄弟当官大帝，俺哋会追随你的会流。啊，感谢咱段秋文、段祖伟的孙娘，带来着咱小丽给王勇的队伍，参与二零一八年北台湾妈祖文化节会休的活动与会流。再次恭迎，恭迎佩戴小丽的王勇，玉皇兄弟三官大帝，各位尊师献甲，以及诸位技术人员莅临会场。是咱草民，咱的小丽妈啊，咱的小丽玉皇兄，全球诸位，咱的大娘啊，和咱的优惠进行，一个常务，有咱的三弟啊。希望接到咱北台湾妈祖文化节，大家都会使互伊掌声真个破声，欢迎咱的小弟员工。